哥们，我去拍个作品，拍个作品发出来，然后再来播。我休息一会儿，要么我到10点再来播。我休息一会儿，好累啊。文君休息一会儿，我发个作品再来播。嗓子要说冒烟了。这一局我下播了。下播啦，哥哥们，拜拜。我几点开播的？4点、5点、6点、7点、8点，播了4个小时，播了4个小时了。下面没穿裤子呀？我穿裤子了，感觉好像没有穿裤子呀。对，我穿了，我有穿裤子。精神这么好，对，因为起得早。因为我起得早，这要多少米？我榜一现在209票，榜二12票，没有挣米米，没有挣米米。文君没有挣米米，后半夜开播的，是的，是的，后半夜开播的。谢谢送的小心心，欢迎君君小院，感谢哥哥的小心心。对的，后半夜开播的。后半夜有人吗？也有也没有，我觉得。别人都睡觉了，是的，是的，别人都睡觉了。对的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再见。我是哪一年的？我今年18岁。今天第一天直播。今年18岁。今天第一天直播。不信骗人，骗的就是你，傻屌。骗的就是你。没读书吗？读了。女人的嘴，骗人的鬼。18岁，骗的就是你呀！我们点个关注呗，哥哥们。是的，粉丝29万了。欢迎57。欢迎大家。我感觉我嗓子都要说哑了。
我觉得我的嗓子都要说哑了。对着我说再见。欢迎心仪。社会经验不像。我长得像18吗？我感觉我出汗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出汗了。我看着有这么小吗？我离婚带俩娃，我为什么叫孩儿的爹？我离婚带俩娃，我真的显小。对，现实生活中长了一个幼态脸，是的，有点。现实生活中长了一个就是幼态脸，真的。心虚，我的手机快关机了。哎呀妈呀！可能连麦的时候，就是我觉得连麦的时候就是人比较多，但是不连麦的时候，可能就是留下来的才是就是真正就是喜欢我的。连麦的时候，很多看热闹的就喜欢麦上的人的，那留下来的应该是想聊聊天，就是大家互相聊聊天的，喜欢我的。热了。你连麦是假的流量，反正假不假不知道，反正没有花钱。假不假不知道，反正没花钱这流量。不是他在的时候就很热闹，别人在也会很热闹。嘟。留下的都是老观众，是吧？我下播休息2个小时，我再来播，兄弟们。我休息2个小时，我再来播。我播到，我从10点开始播。现在给我推有什么？我下播休息2个小时。拜拜，大家可以给我点个关注。大家可以帮文君点个关注，可以帮文君点个关注吗？兄弟们，我今天早上刚洗了头。喜欢我的有个性，脾气比较粗鲁。
这连麦好好的，蛮有意思。其实打 PK 也很有意思。等我学一学。我走了啊，再见。